一梨润三秋，这样吃梨，整个秋天不咳不喘。一、先榨梨汁，润喉生津，利咽开音。做法：雪梨和柠檬洗净切块放入榨汁机，加适量白开水榨成果汁即可。二、百合雪梨饮，养肺润燥。做法：雪梨1个切块，百合20克，银耳20克，冰糖适量，放在一起煮熟即可。三、红枣蒸雪梨，止咳化痰，健脾益气。做法：梨洗干净后削去1/4，挖出梨核，放入适量冰糖和红枣，放入蒸锅蒸20分钟即可。四、莲子银耳梨，去秋燥。做法：莲子20克，银耳10克，雪梨1个，冰糖适量。将莲子、银耳发开，洗净，雪梨去皮核，切片，投入锅中，加清水适量，同煮至莲子熟透，汤浓时服食。